望羡一眼定余生第9集。这儿，你自私，没有经过我的允许，就想让我忘记你，那就让我自私一回。我希望你过得快乐，没有你，怎么快乐？忘了我，重新开始生活。年少就清新的人，怎么忘记啊？你还有父亲，还有哥哥，还有我，为了我们，为什么不能撑下去呢？我们已经看了那么多大夫，没用的。天下之大，有很多奇能异士，总有人能医好你的。只要你不放弃。魏无羡紧紧握住蓝忘机的手。自那天后，魏无羡带着蓝忘机四处求医。半年光景，蓝忘机的病情没有恶化，却也没有什么进展。魏婴，我们回去吧，这儿我们才走了一点点，还有好多厉害的医师等着我们呢。魏婴，已经够了，你看看你，哪里还有一个王爷的样子？你比较重要，可我不想变成累赘。太医们都说你活不了多久了，可现在，你不还是完完整整的在我身边吗？魏婴蓝忘机托起魏无羡的脸，看着自己，我不想再奔波了。那我们回王府好。嗨嗨嗨嗨嗨嗨！突然蓝忘机剧烈的咳嗽起来，口中的鲜血不停地往外冒。魏无羡怎么也止不住，抱着蓝忘机到处走。医馆的人看见浑身是血奄奄一息的蓝忘机，都摇头摆手。魏无羡再也撑不住了，跪在地上崩溃大哭。来往的人只是看热闹，却没人上前。这儿，我怎么办？你别睡，再等等我。怀中的蓝忘机安静的出奇，甚至连呼吸声都快听不见了。这时路过一孩童，这颗药可保这位公子3日无恙。你去前面的山峰去找我师父，他会救你的。多谢。抱起这儿往山脚跑去。公子，山上有10008个台阶，你上得去，我师父就会救这位白衣公子。好，看着昏迷的蓝忘机，这儿挺住，马上就可以救你了。魏无羡看着这数不清的台阶，将蓝忘机背在身后，跪着一个又一个台阶。起初的速度很快，可到了后面，魏无羡体力开始不支，膝盖已经磨出了血。一抬头，还有好长好长的台阶。这儿，再等等我，很快，好吗？魏无羡本就日夜操劳，背着蓝忘机，几乎就已经浪费了所有体力，还要跪着台阶。魏无羡右手撑着台阶，左手扶着蓝忘机，过了大半天，实在体力不支，晕了过去。左手还在死死护住蓝忘机。白衣人站在高处看着两人，摇了摇头，童儿，去把他们2个抬进来。好。魏无羡从梦中惊醒，这儿醒来看见自己躺在床上，这儿想起身，刚下床，腿部使不上力气，摔在了地上。别乱动，这儿呢，我师父在救他，你好好养伤吧。我不用，带我去看看他。你的腿不要了，你安心养伤，等师父忙完我带你过去。多谢。快起来吧，公子，和我走吧，去看你的那位白衣公子。好。魏无羡一时间忘记了疼，踉跄着走出门口。你慢些，他在那里，你去看看吧。魏无羡走到床边，这儿，他怎么样了？心急我已经控制住了，但是身子的亏虚需要慢慢补回来。多谢这位先生，治病救人是我的本职，先生需要什么，我一定尽全力。我什么都不需要，不必如此客气。只是什么？家妹喜欢王爷许久了，这恐怕不妥。还有，你怎么知道我是王爷？只是这救王妃的最后一味药材，在家妹手里。男子面露难色，这位姑娘，不知可不可以？魏婴，这儿你醒了。魏无羡急忙扶起蓝忘机，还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魏婴，我没事。这是哪里？这儿，都是这位公子救了我们，旁边那位是他的妹妹。忘机，谢过2位的救命之恩。如果……女子看见恩爱的2人转身离开，他怎么了？他没事。临走时，
男子说了句王爷，我说的希望你可以好好考虑。魏婴，什么事？这儿没事的。魏婴，你有事瞒我？没有。那女子喜欢你吧？魏无羡不可思议地看着蓝忘机，他怀疑蓝忘机早就醒了，只是没说话而已，不用那么惊讶地看着我。从我醒来，他就恶狠狠地看着我。这儿，救我的代价是什么？娶她吗？魏无羡没有隐瞒。那你怎么决定的？我定是不愿娶她，可我又不能不救你，所以你打算把她娶回王府，然后冷落她一辈子吗？蓝忘机看穿了自己所有的心思。魏婴，你这样不就毁了她的一生吗？我没别的办法了，我找了那么多大夫，都救不了你。魏婴，你看着我。蓝忘机掰过魏无羡的脸，不管是为了救我，还是为了什么，断送了一个姑娘的一生都不值得。那我去求求他。魏婴，你不等蓝忘机说完话，魏无羡急忙跑开了。公子，姑娘，求求你们，救救蓝湛！魏无羡跪在地上。王爷，你就那么喜欢他？女子生气地问。是，没有他，我活不下去。姑娘，我不知道你何时见过我，但我心里只有这儿一个人。那年那日，他站在树下，我只看了那一眼，便一辈子都不能忘记了。没有我的药，你救不了他。我愿倾尽我的所有，唯独不能娶你。为什么？娶了你，耽误你一辈子，我不能那么自私，这儿也不会同意。那你就看着他死吧。女子生气地离开。姑娘魏无羡站起身。王爷，佳妹她没事，既然姑娘不肯，我们也不便叨扰了。明日我带这儿离开。夜晚，熟睡的魏无羡闻到了一股奇怪的气味，刚想起身查看，却浑身无力地昏了过去。再醒来时，自己在一个陌生的房间。女子站在魏无羡面前。你醒了。姑娘，既然你不愿意娶我，那就要别怪我了。你想怎么样？这儿呢，你已经服下了合欢散，等你的这儿醒来，应该可以看到。姑娘，你为什么这样做？是你说让我长大就娶我的，可你却喜欢上了别人。我何时说过？10年前围猎场上，你救了我，那时年少无知，我不管，我一直记得，我也不允许你忘记。魏无羡有些头晕，紧接着是体内的燥热。魏无羡皱起了眉。王爷，怎么样？女子走到魏无羡身边，轻轻抚摸着他的脸颊，脸上的瘙痒使魏无羡心中一阵悸动，紧紧捏住自己的膝盖。魏无羡坐在地上，靠着床边，被链子锁了起来。姑娘，